你就这么无聊吗？非要在今天公司年会的时候跟我约架？谁让你平时都不在，只有今天才出现？我每天都忙着呢，不像你那么无聊，为了打败我疯狂练习大半年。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就别让我失望啊。那就赶紧的吧，不要耽误我一会儿年会抽奖。你放心，年会就在楼上，如果你爬不起来的话，我会扶你上去的。哼，说最狠的话，挨最毒的打。有点意思。大，这次我服了你了。不过你这死犟的脾气得改改，说不定会害死你的。说不定也会给我带来好运呢。大家好，我是芷替，新的一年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财源滚滚，能做到自己心里所想的事情哟。在这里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多多支持我们，谢谢。哈喽，我是娇娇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我们来年再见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燕子，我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哈喽，大家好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顺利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，恭喜发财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